是什么让万千少女都想剃头整容？是什么让千万粉丝高呼要自断双手？没错，就是我，天心区顶级换头大师八八。今天我就是来还债的。之前不是40万了嘛，然后为了回馈大家，就在微博上搞了一个很新奇的抽奖，抽一个粉丝来我家亲手体验八八换头的快乐。然后我们下午会一起出去拍 CP 照，顺便游山玩水。吃吃喝喝，哎，把羡慕可以打在公屏上了。今天我们要拍的衣服呢，是我的摄影师安利给我的，就是我身上穿的这一套女款，搭的是这套，是一对 CP 装，红红的，搞得好像要去结婚一样。现在时间也差不多了，我们先去接今天的主角。我们现在在宾馆楼下等待。我好像一个门童哦。喂，你好。其实我们已经是第二次见面了，昨天还一起吃了火锅。哎，就是我们的嘟嘟，就是当时微博啊那个奖开出来以后，我记得我还看到有评论说你不需要换头了，你把名额让出来。太需要换头了。啊，那我们就直接开始吧。他现在的状态是带了一点妆的情况，然后我会在这个基础上呢，根据我的个人喜好进行一点点的改造，会画的夸张一点，会是一个非常上镜的妆。开始，给你们看看嘟嘟的头发长度。哇。我这辈子都没有留过这么长的头发，天哪！而且你发质好好哦，细软发质，我说挺好，挺好看。先用这个颜色给眼睛加红一点，再用这个颜色叠在眼尾，底妆不是很哑光，再加一点点。那眼下这块的眼袋没有遮得很住，中间的这个颜色，好，现在这个底妆看上去整体就平滑了很多。背后做的超精致，我要给你们看一下。哇，天，我真的我从来没有做过这么精致的后背。好，这个角度哈，再过去一丝丝。好 ，OK， 刚好。开始。怎么封没在脸上呢？奇怪了。Hello， 哎，我们两个都完成了。今天我们的道具就是准备了两个面具，在家里放了几把荧光棒，然后再带一把折扇，给你一把折扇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出门啦。一会儿见。那些花送月到渡口，我请走你水煮青州。这一场人间流浪，长随步履温柔相候。我在朝来，我随暮去，我还在追着。弯过流云，流过飞花，你可记得我？山川万古作伴，一晌春秋而过，三两如夜后一梦不舍。梦过春来，梦过秋去，还想你梦。万云归山，花面雪岸，谁曾记得我？沧桑行走，一再抵挡山泽，朝暮何不舍？婆娑烟波中，四海游走，将不彩霞随手为我所求。你在斜阳花灼会飞红，岂在情怀留？明明里微茫，朝上灯笼，也见过相对执手，相对垂眸。若相遇并非没有缘由，何必这邂逅？